好，意外的事情来看，这是发生在瓦斯气爆。云林斗六有一户民宅呢，是延烧到了隔壁的瓦斯行，就突然发生了瓦斯气爆，熊熊大火几乎是超过了8层楼高，消防人员赶紧拉水线灌救，那么10个人突然被灼伤，其中包括了5名警消、3名义消，还有一个记者。受伤的记者形容说，当时全身被震开，就好像是炸弹爆炸一样。瓦斯行发生气爆，当场冒出大火，烈焰冲天，满天浓烟遮蔽天日，几乎达到了8层楼高度。消防队员赶紧拉起水线，连忙灌救，大火却好像怎么样也没办法扑灭。瓦斯行气爆，大火无情，9名正在抢救的警义消全部被灼伤，瘫坐在地上。一旁同事赶紧为他卸下装备，还有人拉起水龙头为他洒水降温。火势到底有多大呢？就连正在拍摄的记者也当场被灼伤，被震开来啊！那个瓦斯爆炸被震开来，就趴在地上，就整个都擦伤了。我看你这只手，那这只手趴在地上的、哦。对啊，因为它震开的时候，我整个人都是啊。记者坚守岗位拍摄，同样受到了伤害，还有其他9名的警义消，而所幸全部都是轻伤，没有生命危险。但瓦斯行隐身民宅中突然间引发气爆，有没有违法争议呢？相关单位已经展开调查。中天新闻张岱瑾云林报道。